并没讨论中国对美国最大的威胁是啥，为何会让西方感到恐慌，中美两国在这个领域有多大差距。随着中美博弈成为新的全球趋势，两国也开始针锋相对，开始在各个领域竞争。就军事而言，美国依旧是最强大的国家，但中国在一些领域却已经打破了美国的封锁，甚至实现对美国的反超。比如此前亮相的高超音速导弹，就是美国没有的武器。那么对于美国来说，中国最强的法宝究竟是什么呢？近日，印度欧亚时报撰文称，虽然中国的高超音速武器一直成为美国的威胁，但却已经不是最大的威胁。目前，中国对美国最大的威胁是网络攻击能力这一低调的武器，就是黑客技术，这将会成为美国最大的威胁。报道还称，近年来中国屡屡展示东风17结合分离轨道轰炸系统和极音速滑翔弹的新武器等。而反观美国，3次测试空射 AGM-183A 空射快速反应武器都遭遇失败。且陆军和海军2021年10月合作进行的陆基极音速载具试验，也因火箭助推器发生故障而未能成功发射。此外，美国太空军副军令部长汤普森上将也公开承认，目前美国的高超音速武器不如中国与俄罗斯先进。确实，近年来高超声速武器成为了世界各军事强国研制的重点目标，因为其具有强大的突防性能和前所未有的打击效率，这就足以改变未来战争的规则。再加上高超音速武器在军事上具有很重要的意义，因其具有航程远、速度快，能够快速打击远程目标的特点。这也使得高超音速武器被军事专家称为继螺旋桨喷气推进器之后，航空史上的第3次革命性成果。所以此后，中国、美国、俄罗斯、法国等军事大国都竞相研究这种先进的武器。尤其是美国和中国，就在去年8月份，据报道，美国高超音速武器测试失败。此后，美国军方对另一款高超武器进行测试，也遭到了失败。更甚的，在同一天，美国另一项高超音速武器也遭遇失败，这使得美国高超音速武器的测试在一天遭受了3次失败。这也使得美国在高超音速武器的发展上受到巨大阻碍，且远没有中国发展的好。反观中国，中国的高超音速导弹的发展确实一往无前，而且也受到了国际社会的广泛关注，而且也取得了较大的成就。具有代表性的就是东风17高超音速导弹。据悉，中国的东风17弹道导弹具备全天候、无依托、强突防的特点，可对中近程目标实施精确打击，并且其具备的高速度和高机动性可以突破任何导弹防御系统，对现有防御体系来说是前所未有的威胁，所以也可以发挥出其最发达的威力，予以敌方以致命打击。此外，东风17弹道导弹也是用来消灭敌人重要反导防空系统的专门化工具，其最大射程2000多公里，且其发射方式是垂直发射，大部分飞行轨迹是按照抛物线飞行。根据作战需要，可以在载入大气层的前后进行滑翔变轨飞行。而且，中国的东风17弹道导弹的研制就是为了突破西方国家的导弹防御系统。因为许多西方国家在中国周边到处部署导弹防御系统，所以中国可以借助东风17弹道导弹来突破这些防御系统，从而给敌方以巨大威慑。因此，随着中国东风17弹道导弹的研制成功，就将直接对美国费尽心机部署的导弹防御系统构成挑战。特别是韩国部署的萨德系统及日本部署的陆基宙斯盾系统，都将被极大削弱。对中国来说具有重大的军事战略意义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尽管中国将高超音速技术作为其首要任务之一，但是美国却在2010年代中期就已经停止了在这一领域的努力。因此，在过去5年中，有专家预测，中国测试的导弹数量至少是华盛顿的10倍，而且预计美国陆军不会在2023年之前部署高超音速武器。然而，即使中国高超音速导弹具有这么大的影响力，尽管高超音速导弹对西方和印太地区国家构成重大威胁，但是随着科技的发展，网络的高速发展，也使得网络战的威胁加大。而且在这个舞台上，中国比美国及其盟国发展得更快，这也使得中国有了网络攻击这种更重要的武器，将对美国产生更大的威胁。据悉，近年来，中国通过以政府强制力和丰富资源软硬兼施的方式，
从而使得中国互联网企业与政府加强了紧密合作，并且在人工智慧和网络能力的帮助下，也使得中国的网络能力获得了巨大进展。此外，据欧亚时报指出，尽管中国官方持续否认，但是许多专家警告，中国支持的黑客行为已达史上最高峰，主要手段是在具机器学习能力的 AI 系统协助下，复制目标的防御模式，评估合适攻击方法后予以最佳化，并将获取的资料转换为自身军事能力，这也将极大缩短与美国之间的技术差距。相较于中国，美国却尚未完成这类新兴领域与国家安全体系的整合，甚至空军首席软体官柴兰先前还在辞职后告诉媒体，美国网络和 AI 领域在15至20年内没有与中国大陆抗衡的机会，这也将会成为中美双方对抗中的重大风险。因此，随着中国网络技术的高速发展，这也引发了美国民众的担忧。因此，欧亚时报也指出，与高超音速武器相比，中国准备多年的网络攻击能力才是美国最大的威胁。此外，报道也指出，多年来中国大力推动可以在网络安全和战争领域提供帮助的技术，且据分析人士指出，中国支持的黑客攻击达到了历史最高水平。专家声称，尽管美国和英国等国努力遏制，但中国正在进行一种正在加剧的低级别战争。不仅如此，随着中国网络技术的高速发展，这也使得中国的黑客有了更大的发展空间。这也引起了美国中央情报局的担心，并且担心中国通过黑客技术入侵美国使用的秘密通信渠道。而且，英国军情六处也将中国列为首要威胁。因此，随着中国网络技术的高速发展，这也使得中国可以进行技术间谍活动，这也成为中国网络发展上采用的主要战略之一，也将帮助中国成为威胁美国的军事力量的来源，提供了更容易、更经济的途径，使得中国可以采用机器学习和人工智能算法来复制目标的防御模型，挖掘理想的攻击序列，并演练优化的黑客攻击形式，然后通过网络攻击获得的信息转化为军事能力，这就将给敌方以重大打击，使敌方的军事信息得以泄露，从而使得中国能够掌握这些信息，可以做好准备，予以敌方最大的攻击和震慑。因此，对于中国网络技术的发展，很多国家都进行积极应对，希望以此来遏制中国网络发展对其的影响，以此来应对技术的进步和应对日益加剧的中国威胁。但是，中国也正是可以借着这项技术，给西方国家以巨大威慑，也可以提升中国在国际上的地位，从而达到维护国家技术安全的目的。这也将具有重大的军事战略意义。